刚出锅的牛骨髓。牛骨髓来了，嗯，今天多煮了几块，哎呀，不行啊，下次还煮五个吧，超过五个就上头啊。今天吃牛骨髓，冬天就得吃点这玩意儿，它御寒呐。哎呦 ，sorry， 买的太成功了也不行。
它这个里边是带隔层的，我就抠不出来了。你太聪明。最后一个了，你吃不？我吃完之后，往上飙，嗷嗷的。Hello， 今天咱们吃西溪骨髓。好久没吃的牛骨髓来了。哇，怪香的。
这个好满呐、啊！牛骨髓，you